大家好，我是机车圈吴彦祖。去年，氢气大韩发布了旗下最新300毫升美式巡航车型 GV300S， 官方售价为27800元。GV300S 是氢气与韩国品牌小星共同合资生产的一款车型，官方定位为 Border 风格，整车外观还是非常耐看的。动力方面搭载了一台实际排量为296毫升的 V 型双缸水冷发动机，并搭载了每缸4个气门。这台发动机的最大功率为22千瓦，最大马力约为 29.7 匹，最大扭矩为 25.6 纳米，座高为710毫米，重量为165千克。看这些数据来说，这台车在配置和使用上都还是不错的。2.78万的售价能够买到一款 V 型双缸300毫升的水冷美式巡航，还是一个比较错的选择。这对于那些预算在3万元以下的拥有哈雷梦的消费者来说，离梦想只是刷个卡的距离了。但是去年11月1日，哈罗摩托 APP 车祸中，氢气大韩 GV300S 板块被摩友刷屏，评论内容主要涉及链条异响的问题。随后，小编联系了相关车主，了解到这次维权行动的前因后果。发帖的用户都是氢气大韩 GV300S 的车主，在买完车后发现链条异响，反馈厂商后未得到妥善处理，临时的改进方案并未解决问题。广大车友投诉无门，只能在哈罗摩托 APP 求助，希望能引起厂家的重视。小编采访了一位车主，发现问题后，有车友去厂商反馈，但一直没有什么实质性的回应。厂家说是个别问题，但是因为这个问题，迅速聚集了近500人的车主群，几乎每台车都链条异响问题。机车圈吴彦祖作为摩托车领域的自媒体，一直坚持为车友发声。我们希望厂商正视车主诉求，帮助广大车友解决问题。GV300S 作为新车刚上市，车也好看，动力也够，车友反馈都挺不错，解决好链条异响的通病，才是真正对车友负责。机车圈吴彦祖会对此事进行持续关注。谢谢各位的观看，欢迎在评论区发表自己的看法。